我给你买的，不是，你们别起哄。我昨天拿他一瓶，我还给他了。不用不用，我们是兄弟。啊，对，兄弟，兄,兄弟，兄弟，兄弟，兄兄弟，找你。 秀儿，<行>啊、没事。我给小卖铺的老板说请你吃冰激凌，当然是怕拿上来化了。放学以后你自己选一个口味，我请客。砰砰砰。哦，你还没有。没看到我发的信息。有没有人告诉我？ 周晨找你干什么呀嗨今天的星期几可不可以见到你让心跳继续一百一砰砰砰闹心恋爱在流行你还要静静就连月亮都被叫醒 听，我们要慢慢培养感情。我相信你，行。都把准考证拿在手上，提前准备好啊！进考场了。 排好队，一个一个啊，有序进场。又是一届考完了，成就感啊，带高分类 持久感是动力啊！小姨子。 哎、恭喜啊！那个，我约了陆晨，没想到你刚出来，在跟同学们告别，晚了点儿。正常，毕业了嘛，再见就难了。是啊。你考的怎么样？挺好。你呢？还不错。嗯。 那你们先说，我就回家了。从回来，这箱子你收拾到现在了。过两天桂姐回家了啊。 回家啊！他住的姑姑家，在这念书。这不是高考结束了吗？就搬家了。不是还有暑假？暑假那人家愿意在哪儿过就在哪儿过呗。 去哪儿啊？家里人病了，我去医院看看。